我昨天晚上睡到半夜2点半看到2点半巴肚疼，巴肚疼我足够力的，我就是讲足好困的，我感觉困足着啦，我即摆都爱困，巴肚疼，巴肚实在足疼，我感觉我足爱困的，我就来猜，我就把那个绑带，你知道吗？我会绑脚，我会把绑带抽掉之后，我就把脚弯起来，因为肚子痛。这个很直觉动作，脚弯起来，我还是要睡。就在那里蹉跎当中，说我还是要睡，还是不能睡，因为还是痛，从背后痛到前面痛到背后，我就呢侧面又弯起来，我又不想起来，因为我觉得好想睡觉。我想睡觉可以到这种程度，好想睡觉，实在不想起来，我就把脚弯起来往侧面。还是不行，还是痛。这个时候呢，就决定说不睡了，起来吧，你就开始抓，就把这里抓呢，大概也抓了30下，抓了30下有没有好一点？有，可是感觉不够痛，不够真的好。我就呢开始就敲我坐在床边就开始敲竹山里，我就把竹山里那个咚那个敲我的那个银沙条昨天刚好没放在床边，我就用这个刺的这样敲2个竹山里，敲完之后呢，有好一点的。那因为我床头我刚好也放那个如意棒，我就在那个内庭穴，脚的内庭穴，知道哪一个吗？好，脚的第2指头，在第2指头，脚的第2指头外侧。看一下彩色页是哪一页啊？内庭穴，脚趾头，内庭穴，在那个13页。13页左下角，看一下13页左下角，脚对，脚的食指的外侧，好，我就内庭穴，我就压，压就是那个累足痛，很痛，好，然后就缓解了。缓解之后，我就去喝一杯水，喝完之后，好，我就去上个洗手间，我就躺着又睡觉。好，如果你不知道怎么保养的话，你不知道这是什么原因，你就会说你就肚子绞痛，其实这就是中暑。是哦。肚子痛啊，半夜肚子痛啊。半夜肚子痛是中暑，这就是中暑啊。不一定，一样。其实这就是中暑。那你不知道啊，你就不会当做中暑来怎么样来处理啊？你可能就会肚子痛啊，就119啊，是不是？你不知道你就会119啦。那是不是折腾很多时间？是要折腾1个晚上就不用睡了。好，而且不止自己不用睡，家人都不用睡了，是不是这样？所以呢，我觉得顺便讲，这个是蛮重要的，这个季节很容易发生的一些流汗的概念，流汗失手的概念，失手。那你说流汗会失手哦？会哦。我上周特别讲到流汗是有学问的哦。假如你现在在运动，假如你现在是泡温泉，那个都会加速你的心脏的速率。你心脏速率正在把你身体的自由基、疲劳物质跟身体循环到心脏要回收的重金属，要转成汗水，要靠什么？靠阳气。阳气在锅子里面，心脏就像是一个大太阳，心脏像一个大太阳，人体的大太阳，宇宙的大太阳就是太阳，这样了解吗？宇宙的大太阳就是太阳，白天的太阳。心脏是一个人，如果是一个地球，心脏就是个太阳，那个是大阳哦。我要讲大太阳的意思就是大阳。大阳跟大阴什么意思？大阳就是它在燃烧，燃烧你全身的血液才有能量，
才有能量。所以当你在运动、在走路、或者是跑步，或者是泡温泉起来，你的心脏速率的那个阳气正在推动身体的不要的血液转成汗水要排出去。所以那不是你看到哦，那跑30分钟，然后流汗流30分钟够了，可以了。我现在洗完澡，我赶快降温了，因为我要穿衣服了，我冷气了，赶快降温了，因为太热了，不要再一直流了，已经流30分钟够了。不是这样哦，因为心脏在蒸腾，阳气在蒸腾你的血液成为汗水，蒸腾出来之后，它后续还没收口的，还有继续再往外排的，你不能把它咔嚓挡下来，你不能咔嚓马上挡，一挡下来之后，那些汗水的流量会跑到哪里？还没有出来，你只看到一半出来，还没有出来的，它就在臭你停着，停着之后，等你那个门都关了，它出不去，它也回不去了，回不了心脏去了。它无法再转回血液了，转不回去了，这个时候就会成为坏掉的那个组织里，坏掉的、臭掉的，汗水会停在臭，它就臭掉了。所以接下来你所流出来的汗水就会有味道，狐臭啦，那个皮肤病啦，因为都是坏掉的东西，已经变质的汗水。你要当天让它流透，流透呢？你要准备至少要有30到40分钟，它的汗还会继续飙。我都有习惯我运动完，我流汗，我洗完澡，我一定要擦健力霜。为什么？因为我还没有擦健力霜，我洗完澡之后还在流的汗，夏天还在流那个半小时还在流的汗，它是重金属，可是我的自由基还没排出来。自由基知道吗？自由基在体内叫第2回合。第2回合我健力霜一擦，自由基是人体的疲劳物质，自由基让它经过我的腺体，这大淋巴腺体擦，然后它大概停了3到5分钟，会继续飙出来的那个就是自由基排出来的，那样子真的都排完了才叫彻底轻松。所以要有心理准备，要算好。你中间洗完澡还没有真正要出门的那个，洗完澡穿的那件衣服大概半小时，你要换掉，因为湿的。那半小时，老师可不可以就在浴缸里面不要浴室里面不要穿，等到汗流完？那看个人了，当然不是不可以，可以的。可是你要知道那半小时你可以做多少事吗？那半小时你可以做多少事吗？洗完澡之后，对不对？那半小时，你可以厨房的事摸一摸，菜洗一洗，对不对？你穿了衣服嘛，你如果不穿衣服在厨房洗菜，也蛮奇怪的。除非你家里只有一个人，然后如果你家里只有一个人，你的窗户也要关上。我这样讲是觉得很好笑，有没有觉得？那你说要不要穿衣服？你要把衣服穿上嘛，毛巾披好嘛。然后洗菜啊，那些都是时间嘛。可是那半小时你做多少事情？你不要吹冷气就好，对不对？不要吹电风扇，让它急速降温就好。那你做好多少事情的时候，这个时候也可以差不多汗流差不多了，进去房间再把内衣换掉。我都是这样的啦，我的时间都没有太多时间可以浪费了。我的每分每秒其实都像战争一样嘛，很精准的在使用。我无营养的，各位你敢讲我无营养？我真的就无营养。尤其阮孙即摆还搁伫咧台湾，我都无营哦。快了，对吧？还没有啦，他10月中才会回去呀。他回去我才能喘一口气呀。我你讲怎样？主题在洗澡啦，运动完啦，对不对？运动完洗澡，然后那个汗流完，那个叫蒸汗。正干流汗啦，那个是健康的啦。健康的人流的汗是阳气打，心脏的阳气打出来的，蒸腾出来的。但是咱足侪人唔知哦。你流了虚汗，流一段时间虚汗，但是你莫名其妙，你也不知道为什么，你总是觉得你的脚软软的，没什么体力，精神也不是那么好。
好，那你不知道你流虚汗，你在流虚汗啊？怎么知道是流？好，怎么知道流虚汗？假如你不是在运动，啊，你随时都觉得你好像有在流汗，身体有点湿湿的，你很怕冷气。你无咧流汗，有咧流汗，甲无咧流汗，你拢足惊冷气的，那你就是一个流虚汗的人。不管有咧流汗无咧流汗，你拢足惊冷气的，就代表呢，你的心脏是无力的，你的心中是无力的。那你的心脏没有能量蒸腾汗水，所以让那个汗水成为像家里的水龙头没关紧，安尼种响，一滴一滴，日积月累，安尼一滴一滴安尼，就是安尼种澹澹就对啦。身躯嘛拢澹澹啦，说不上来，若小啊安尼吼，小啊安尼变热天，就寒规身躯，但是足惊冷气的，你咧流冷汗，也就是流冷汗的背后的因素就是你的心中无力，你的心脏阳气不够，心中阳气不够。我今天就来讲如何让你的阳气提升呐、这是今天的重点啦。让你的心脏阳气提升，阳气提升，你唔惊冷气，好，然后阳气提升，你的心中所给你拼出来的肝是有在健康的，好，所以虚汗还有不止冷气哦，还有你会眼睛越来越花，然后呢，你晚上睡觉的时候，你会觉得，想要来尿尿了，可是真的去厕所，尿没几滴，不止男生哦，女生也是一样，尿明明就觉得膀胱很多尿，可是尿没有什么尿，就是量很少。再来就是喉咙开始哑哑的。喉咙哑哑的，想咳嗽，过敏咳，会有过敏咳。这个季节很多人真咳嗽、假咳嗽自己都搞不清楚。如果你的咳嗽是有痰的，感觉咳出来，然后好，这个是咳嗽，肺部里面有痰，支气管里面有痰。如果你是因为虚脱而咳嗽，虚脱而无力。这种天气都不流汗的人是最严重，不流汗是最严重，因为你基本上你的心中是无力的啦，所以你没有体力的啦。啊？运动也不会流汗。哦，对，那个就是整个心壁是被闷住的。好，所以我等一下告诉你涌泉穴，我今天要教你们涌泉穴正确压法，好，提升你的阳气。心脏的阳气来自涌泉，好，那我再讲哦，虚汗，流一段时间，你无意之间你会偷偷的溜走你的体能跟健康，好，你可能会怎么样？会变过敏咳。过敏咳，什么叫过敏咳？你如果觉得喉咙痒痒，现在想咳一声，就这样咳一声出来，你会连续咳10声。可是是空的哦，就是那个感觉，那个喉咙是干的，是空的。你只有咳一声，那并不是感冒哦，并不是你感冒咳嗽哦，你只咳一声，后面咳10声，就连续咳到你觉得好像胸腔要破了，咳到你肚子都揪筋啊，胸腔要破了，那种咳嗽，那叫过敏咳。我告诉大家，如果你有这种情况啊。你现在记住起来，学起来，有这种情况你就不要咳。啊，老师，我就想咳，你就不要咳，你就不要咳。喝水可以，但是呢，不要喝大口，小口的。然后呢，怎么不要咳呢？你要不要把嘴巴张开咳？你要这样子，吞下去。让你想咳的那一声大，你本来是这样的，就喘一个气，想要把它咳出来，对不对？你会连带的后面10几声都是空咳，那个会扯断你的什么胸腔跟肺部的末型血管，会扯断哦。扯断之后会有严重性，扯断之后连神经丛一起扯断，
本来它只是假性的咳嗽，会变真咳嗽，而且变慢性的什么？慢性的那个咳嗽，慢性咳嗽，那你会误会以为你是感冒，所以咳嗽，你会去看医生吃咳嗽药，冤枉啊，那很冤枉。那个吃了之后，你那个情况会这样咳，不是真的咳嗽，是因为你肾虚了。肾虚了，知道吗？你肾虚了，你的肾你腰酸了，你肾虚，你躺着你会觉得腰酸酸的，你肾虚了，肾啊，要记啊，那不是真的咳嗽啊，那是因为肾虚了。那为什么肾会虚呀？为什么肾虚呀？因为你心脏阳气不够了，阳气不够，所以你肾无法除精啊。储存呐，无除精啊，肾藏精，肾藏精，肾藏精要有个条件呐、什么条件？心脏爱里啦啦，心脏的血液力道、阳气够，肾才能够储存精髓啊。啊，你心脏都不够用啊，如何让肾脏储精啊？听懂吼？心脏都无够用啊，怎么肾脏怎么？人讲亲家都无够，要读官，意思就是安尼啊。肺亲家爱有像亲家，亲家就是心脏嘛。读官是啥？有志嘛，有志讲啊，村里来我读官，村里你用村里我来读官，亲家都无够，我读官，台语哦，对无？意思就是安尼啦。肾藏精，当肾无法除精，就是肾虚。肾虚就会咳嗽，而且那个咳嗽不是感冒的咳嗽，是空咳，咳出来那个后面你会带十几声。所以呢，你要知道，你知道这个不是感冒，你知道这是肾虚，因为你是流汗，然后那个汗水呢都是冷汗、虚汗，你的心脏无力，你心无力燃烧，所以呢。后面的那个背后的水龙头那个滴水，就像那个没关紧的水龙头一直滴水，这样子呢，你就会肾虚。肾虚没有藏精髓的能力，你就会有空咳。那个空咳每咳一声，你的肾就虚一寸；你咳一声，肾又虚一寸，啊，越来就越虚。接着呢，你就手脚无力，然后包括你爱坐就让手脚就无力，啊。包括眼睛觉得，最近怎么眼睛越来越模糊，就开始点眼药，那其实不是啦，那个跟眼睛无关啦，那是肾虚啊，然后就觉得，讲话开始有嘴干喝，然后觉得连喝水都觉得无味，喝水都觉得伤正，迄个较严重的哦，喝水拢足正，食物件拢爱食淡咸的。无食淡咸无味，那个是比较严重的哦，轻微的还不到这样哦，只觉得体力不好，然后只觉得排尿不多，明明感觉有尿，排尿不多，只觉得会有咳嗽，那真正咳嗽又空咳，又没有真的咳，所以那个情况就要不要让过敏咳一直严重下去，成为习惯性咳嗽，吞下去。很痒，比如说很痒，像不像？像。你先好啦，就安尼吞落去哦。到尾有时安尼就对啊啦。如果你能理解这个，让它憋着，你就闭起来，然后那个咳嗽声音让它进去，锁起来，锁一次，你就可以至少锁1天，锁2次，你就可以至少锁3天，就好了，包括连过敏咳就好了。再听一次哦，像我刚才就有这种状况，那我就是讲话会一小口，因为我很痒，对，刚才就刚才我就会一小口，然后可是那个左眼它会因为憋着嘛，对，那你吞
正确正确，因为它是通瞳孔，咳嗽通瞳孔，听清楚哦，咳嗽通瞳孔，所以过敏咳有很多人不知道过敏咳，就让他就喵喵嘛，就想咳就给他咳了，咳了之后你都没有锁住那个元气，没有锁住那个元气培元，你知道吗？锁住，没有锁住的话，你会成为误解自己就是得了就是得了咳嗽的病啊，长期吃什么咳嗽药啊，冤枉啊，那个是会让我们的身体恶性循环。讲到这，安尼听有吼？好，那如果已经肾都虚了，好，女生怎么办？跳跃要运用，这个时候你需要热能。姜茶有够哦，不够。姜茶是早上起来养胃，跳跃是养内分泌的锅炉啊，紧回烧起来，赶快造血，赶快造血，造血快一点。造血来自什么？身体的热能。身体没有热能是不会造血的，不会造血呢，就会成为像现在有人在咳嗽，对不对？你想想看，是不是我刚刚讲的？如果你那个咳嗽是可以吞下去、憋住的，好，就练习。你憋，应该说你吞一次，你可以1天，你就可以修复1天。那如果明天又来一次，你再憋第2次，就是把它锁住往里面吞，那你就可以3天，2到3天之后就断根，那个就断根了，就不会一直拖延拖累，不会一直拖累，这样了解吗？跳跃是帮助我们燃烧热能，热能一有了度，到哪烧滚滚的时，造血能力它才冲得上来。这样了解吗？那我们现在来按，讲了那么多我们先来按一下。你刚才说是女生，那如果是男生？男生的话很容易，男生只要愿意喝姜茶就好。男生本来体质就是阳性的，女生是最怕冷的，上惊冷的。女生你看男生跟女生的波用起来是天差地之远的。男生他只要怎样简简单单，他只要睡得够。不要酗酒，伤害肝；不要那个大量的烟瘾伤害肺。男生只要叫做正常的生活，无什么毛病。上惊的是啥？男生就是叫做什么？就是糟蹋家己呀，糟蹋家己，听懂吗？糟蹋自己呀，过度纵欲，过度叫什么？吃喝嫖赌啦，过度就容易把身体搞坏。女生是要把它当成宠物来修，你知道不？男生叫做动物嘛，你们整个世界都是动物啦，只是差别在动物有分嘛，动物世界有分嘛，有宠物跟动物嘛，宠物也是不是动物？是嘛？只是宠物呢，就是爱多一层呵护啦。动物就是凊彩家己活就好啦。你知无？我讲咧有理无啦？文章，莫安尼甲我赢啦。泥鳅是宠物，你是动物。知影吼？所以动物为什么它就是比较好养？那男生这个部分其实是一个很大的修行。会来上课的男生不容易，我们要在座有少数男生，咱来掌声跟举个高。少数的男生爱改敬礼，你知道吗？不容易呀！你知道社大所有的课程不关心的口都赶快啦，拢查某足多，查甫拢几只小猫。为什么呢？家里的男人讲你去就好，等下打死啊！你去就好啦。像能够来这里的男生都不简单啦。过来上课过来嘛，我今仔学的啥我来做。她老公也是啊，我老公你家做啊，对吧？科目一啊，对吧？所以不容易啊，所以这个少数的民族真的是我们敬佩的来，
讲安尼济是不是爱紧知影涌泉穴要哪去？对无？这是重点嘛。老师要你讲，对不？把心脏的阳气提升吼。这个穴道我好多年没讲，涌泉穴我好多年没讲，但是它的确很重要，因为你逐工拢会用，在哪里？在脚底啦。哦，来，我现在找1、2位，我来压涌泉。我要抬起来，下来我来掏钱，来掏钱，来。我因为人多，我多做几个，你们也不用挤，每个人都挤来前面。好，我讲可以，我讲第一位哈，第一位哈，就前面看的你看一次，我讲详细一点，你看一次。然后第2位的时候呢，你们看过的人就推到后面，我再讲一次。第3位呢，看过的人就推到后面，我再讲第3次。安尼好，安尼咱就袂钱，甲贵的，咱爱免去爱死。好，然后等一下德哥会教大家健步如飞。好，怎么样调整你的那个这个脚的轻力？好，来，我即马摕恁的工具好，我加有血。咱简单来好来，别来了，走啦，来头前啊。别走啦，别做哪做的人来。这家啊，这家啊，围起来。左脚，可能要在这边看，老师是不是要这样？我要去打喷嚏，我要去若咳嗽哈，打喷嚏不会造成过敏喷嚏，不会造成那个习惯性打喷嚏不会，但是咳嗽会成为习惯性。很痒啊。对，很痒，你这个。对啊，不然就是会有一个闭起来，让它进去，锁起来，把那个收起来的地方。就不要把它咳出来就对了。不要在那，不要安尼，深个呼吸又大就给它扫出来，有没有？好，这个是一个技巧，把它锁住。老师，请问一下，那如果已经是发生了这个事了，对，成年有对，可以救吗？可以啊。好，比如说咳嗽哈的改善哈，比如说我举个例哦，刚感冒的人，好，那你觉得喉咙痒痒，赶快吃珍珠粉，含一口，它就会马上化掉。啊，它马上哦，那个口水会马上从里面就会溶解，然后你就不会想它咳出来。那如果已经咳一段时间的人哈，你可能次数多一点。那如果感冒型已经那个病毒发生了，那可能珍珠粉这个时候那个喉咙头的绒毛就不够了，你需要那个黑种草籽油。黑种草籽油是杀病毒里面的病毒。杀里面的病毒，杀完之后再珍珠粉，珍珠粉是喉咙的绒毛。好，我们现在来讲这个涌泉啊，这个穴位呢在哪里？在这个脚呢，不是在正中央哦，在前面前段这个凹点，这个宽度，这个的宽度的凹点，这个宽度的凹点前面呢，就这个地方，我一压下去哦，是通心脏的。这个压下去是通心脏的，所以你会觉得很奇妙，为什么压这里心中会痛？心中会安尼正痛，安尼穿透的痛，好，它还会经过胃哦，它经过属膝哦，好到达有肌筋，所以我现在这一支呢是比较尖的，我用这个钝头，如果你拿的是那个大支的，那你就用这个，像刚刚林娇姐姐拿的那，你就用这个。我这一支比较尖，我就用这个钝头。来，就这样压下去哦，这样压下去。有感觉无？强要坐袂调，你知无？强要坐袂调，对不？就听对不？再一次哦，再一次。你看这个是有一点人体工学的，你看我安尼握住比较好握嘛，人体工学好，2次就好了啦，无这才痛，但是我跟你讲，可以3次会更好。那老师你就给他3次吧。好，3次哦。它会冲到哪里？会冲到头顶。你起码2次的，你有感觉什么感觉？我感觉整个要发抖。
然后有刚开始咧变卦无？有，开始咧变卦，敢若安尼落去咧变卦，为什么？它通大阳，心中有个大阳、大太阳，一开始心中开始大量的在蒸腾，对，气要上开，对，气把你上冲，所以你规身躯拢会敢若门孔孔敢若拢开开，门孔孔拢烧烧，门孔孔拢烧，连头壳顶嘛拢烧。我即摆饲第三个，伊头壳顶烧的，第三个啊，头壳顶会烧的吼。所以要按3下。3下是最好。我甲你讲，这个穴道吼，我建议你安怎你知道？这当然家己饲足简单的啦，坐喺涂骹就可以好饲啊。毋是差伫咧倒咧，你家己饲。就对了，你若别人甲你饲吼，别人甲你饲吼，听频道，听抖音，听抖啊，是啊，无你看是毋是？听抖音毋是听频道，吼若听抖音吼，伊咧跳吼，我无法感觉，所以我就用力甲饲落去，速度紧就好啊。用力压下去，但速度要快。你莫甲饲落吼，佫有感觉无？安尼啦，安尼啦，莫佫甲问啊啦，莫甲问，有感觉无？莫甲问，你就甲饲落去。那个力道就瞬间下去，瞬间下去，就赶快放。你看伊冒汗啊。所以吼，如果心脏安尼微安尼足无力的吼，还是讲感觉讲好像快要生病的感觉，赶快涌泉穴。吼，然后我既然讲涌泉，我就顺续讲吼，这有做这个有做然谷穴里加吼，然谷穴里加这个有做抗癌穴哦，加有一排抗癌穴，只要身体有状况，吼，若是讲消化道无好，吼，还是讲泌尿系统无好，这拢会精进，这拢会精进，吼，啊，这个安尼甲拨过。拨筋，把它拨过来，拨到然骨，上下拨。好，上下拨，安尼拨到然骨，拨到然骨。那老师按完之后会痒，会痒很好啊。按完就好。对，开始就是有不通了，但是现在在通了。跟他水沟。对啊，好痒哦。水沟，互你开始要流动啦，水开始咧行，对吧？哦，这个我就用尖的哦，安尼，好，这样就可以流动到哪里？它可以通到这个属膝，一直到心脏，到头顶，到眼睛，一直到眼睛。就我这目睭拢紧起来。而且哈，规身躯哈，来，规身躯拢有热能。你讲若这个时阵若是欠伊的人，比如说你是属于贫血啊，无够力啦，也去有医生把脉啦，讲你脉象按你按你虚弱啦。涌泉穴起落，迄个姜茶泡跳跃，啉落去，我跟你讲你开始走会速度足紧，造血速度足紧。你就袂到贫血啦，血红素无够啊，就比较不会有这种疑虑。所以跳跃加姜茶烧，吃落时你开始咧蒸腾嘛，你要给它能量蒸腾嘛，你要给它东西蒸腾嘛。你肺若无够，蒸腾是刹那安尼敢若烟火知影无？飘啊，有火无有煞掉，无啊，对吧？还有这短暂的。你要让心脏足够的血液，吃了了后，门孔开对吧？起码开始咧蒸腾，但是你要给它原料，原料如果我今后你走去啊，会让，尤其女生最怕肺无够，女生上惊肺无够，肺无够啊那你哭就爬起来，满天全金条，对不？要纱无半条，就这样换你是换你两脚嘛，两脚当然最好啊！我帮你压一脚就好了。为什么？谢谢老师。来，第二位来坐着，还没看的人来，再来看。第二位谁？下人等你。免惊啦，我讲安尼，来，进来这里。这里有够好笑的呢。我好怕。好怕，有够好笑的，来。看一下，再讲一次啊！今天有个涌泉，今天涌泉有照到涌泉然后加这个所在泌尿系统消化系统弄对加轨，这个是抗癌穴这样子。好，我现在给你先洗压姐姐哦，准备要起来哦，
踢雷洗啊哈，这个是人体工学有一个地方好握哈，这样压下去。速度紧哦，好，紧的过来。好，第3下。啊！好，把它压一压。但既然德哥哈，教咱调理那个腿哈，健步如飞。我现在教你们这个只是针对于心脏，针对于你那个蒸腾，你要有能量，和你的心中有够用拍出去，好，然后你的体能才会好。好，啊，腿就背起来，别安尼抬高我，然后让你在这种夏天哈汗流很多的季节里哈，你不会虚脱。是那这个我踩足底板这样。可以，但是刺激不够，那个是长期保养。但这个的刺激比较绝对啊。当然啦哈，刚才我现在觉得还想加一样，如果你在压涌泉的时候，你还可以，比如说很虚的人哈，你还可以再加一下这个劳宫。涌泉是不是脚底？劳宫是手心啊，劳宫压一下。劳宫在哪里哈？你把手握起来，啊，中指停的位置叫做劳宫啊，这样就好了。3下，好，3下，就这样。哇，老师，来，你今摆有感觉你发汗，跟咱问问他。因为痛到流汗，变寒，因为心脏蒸腾，心脏当咧把你的那个汗变出蒸出去，蒸腾。好，还有没有？无看到的人，过来，有人那个要坐的无？请问哈，老师，好，可以就不用录了。好。这个贴每天弄可以吗？可以，哇，那个心脏一点就。